由台湾龙特精品跨岸交流协会主办，以起卷衣袖公益关怀活动。18号上午，伫台南市议会议员的餐厅前的广场来举办，邀请侪社会团体，包括东滨爱心会、国际冲塔社、五条港商团发展协会等，共同协办。只要完成关会，主办单位就赠送咖啡、口罩加全联的礼券等。中昼佮邀请5星级的名厨柯俊年加黄景龙，伫餐厅来示范沙巴鱼的料理。市长黄伟泰嘛特别到场致意。这个地方地利实在太好，因为每天光是议员、民众不管来议会洽公，或者甚至于市府员工走路的距离就可以来这边来一方面用餐，或者一方面这个休息的时候能够在这边喝个咖啡，我觉得都是非常好的地方。那感谢议会提供这个地方，这么好的一个空间，能够让员工也好，还有市府同仁也好，还有我们下方的民众也好，都能够来这边。我想这个是一个非常好的理想地方。伫电视名厨加台菜王子两位现场的料理示范，主办单位嘛特别邀请前10名观会者免费来品尝沙巴鱼的料理。台南新闻英根采访报道。